风生水起啊。这个为什么要写成风生水起呢？是我刚刚做的一部音乐剧，叫《风声》啊，所以用这样的一个词来去代表我们的风声能够大卖，当然也能够祝大家风生水起，事业如鱼得水啊。应该不能说事业啊，就是祝大家财源滚滚，财源广进啊。祝大家的事业风生水起，好。